远在地球另一端，巴西的亚马逊雨林大火至今还在熊熊燃烧。这把悲剧的世纪之火让地球之肺面临前所未有的威胁。但最悲剧的是，在这场大火中不幸死去的野生动物。亚马逊雨林因为资源丰富，生物多样性高，地球上有将近1/10的物种都在此地生活。神秘的亚马逊雨林珍稀动物，第6名，金背松鼠猴。金背松鼠猴的体型纤细，毛厚松软，看起来特别可亲。以昆虫和树蛙等小型动物为食，它变化多端的叫声既用来与同伴沟通，也表达出各种情绪。据估计，过去25年之间，族群数量减少了约1/4。诸如水坝建设、开路以及工业化大豆的种植，都让它们的栖息地更为缩减。神秘的亚马逊雨林珍稀动物，第5名，美洲豹。拥有尖牙利爪、发达肌肉的美洲豹是天生的顶级捕猎者。不怕水的它是游泳好手，会到河中捕食鱼、龟。曾有人拍摄到黑色的美洲豹在亚马逊河中游泳，十分惬意。在陆地上，它也会捕捉鹿、野猪等较大型的动物。成年的美洲豹体重可达160公斤，身长可达2.7公尺，是南美洲最大的猫科动物。亚马逊雨林孕育着全球89%的美洲豹。神秘的亚马逊雨林珍稀动物，第4名，毒箭蛙。毒箭蛙是全球最美丽的青蛙，同时也是毒性最强的物种之一。在往期节目中我们也介绍过，因为它们色彩娇艳，常常让人放松警惕。然而它们体内的毒素完全可以杀死2万多只老鼠，因此也被称为温情刺客。它们的体型很小，最小的仅1.5厘米，个别种类也可达到6厘米。毒箭蛙主要分布在巴西、智利等热带雨林中，通身鲜明多彩，举目四望，它似乎在炫耀自己的美丽，又像警告来犯的敌人。除了人类外，毒箭蛙几乎再没有别的天敌。神秘的亚马逊雨林珍稀动物，第3名，食人鱼。亚马逊河流域里有一种非常凶残的鱼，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就是食人鱼。其实食人鱼并不是指某种特定的鱼类，而是亚马逊河流域里所有肉食性淡水鱼类的总称。目前世界上共有数十种不同的食人鱼，最小的只有15厘米长，最大的身长可以达到50厘米左右。食人鱼无论是肉食或杂食性，嘴巴里都有非常锋利的牙齿。它们对血液的味道非常敏感，只要有受伤的动物掉入水中，便会开始包围猎物，接着同一时间一起进攻，用锋利的牙齿将猎物的肉从各个角度直接咬下。食人鱼猎食速度非常的快，一群约10厘米的食人鱼在几分钟内就能将50公斤的肉吃得一点都不剩。神秘的亚马逊雨林珍稀动物，第2名，蓝鹦鹉。2011年上映的动画电影《里约大冒险》，主角就是小蓝金刚鹦鹉。金刚鹦鹉生活在中南美洲，体型大，尾巴长。最大的蓝紫金刚鹦鹉体长可达1米。从上世纪20年代起，蓝鹦鹉的家园环境变得严酷。据报道，巴西大量砍伐原始森林、火耕以及建造水坝，破坏了栖息地，将金刚鹦鹉步步逼退。1956年，巴西又引进了西非蜜蜂，与欧洲蜜蜂杂交，出现凶暴的新品种。这种蜜蜂与金刚鹦鹉在同一棵树上做窝，金刚鹦鹉就会给蜜蜂蛰死。神秘的亚马逊雨林珍稀动物，第1名，巨嘴鸟。巨嘴鸟最显著的特征便是它们巨大而绚丽的喙，其中喙最大的当属雄巨嘴鸟，
体长79厘米，会长就占据了近23厘米。亚马逊河和热带森林的独特气候创造了巨嘴鸟这种神奇的尤物。每一只巨嘴鸟都有自己独特的叫声，在嘈杂纷繁的大合奏当中清晰可辨。巨嘴鸟的嘴尽管很大，但是重量还不足30克。巨嘴鸟的嘴骨构造很特别，它不是一个致密的实体，外面是一层薄壳，中间贯穿着极细的纤维，多孔的海绵状组织充满空气，因此它丝毫感觉不到沉重的压力。巨嘴鸟2012年已经被列入世界濒危保护动物名录中。据数据统计，亚马逊森林里有4万种不同的植物物种，3000种鱼类和370多种爬行动物。而身处森林大火，动物们的选择却很有限。它们可以通过挖洞或者跳进河道中躲避大火，但大部分的状况是面临流离失所，甚至是灭亡的命运。因为在如此危机的情况下，很多动物会被活活烧死，或是因为吸入过多的浓烟而被呛死。一些大型且快速的动物，如美洲豹、美洲狮，可能会像鸟类一样有利于逃脱，但是像树懒、食蚁兽这样的缓慢的动物，以及如青蛙、蜥蜴这种移动范围不大的小动物，往往几乎逃不过大火的摧残，甚至终年就生活在一棵树木周边的昆虫，它们也会无从选择。专家坦言，由于火势的关系，加上人们对雨林深处的动物研究尚未全面，科学家至今无法探究究竟有多少动物面临死亡的命运。亚马逊雨林浓密的树冠阻挡住了大部分阳光直射地面，大火一下子烧光了这些树冠，带来了阳光，从根本上改变了生态系统的能量流动，整个食物链或将因此发生连锁反应。此外，许多两栖动物都有伪装的皮肤，以躲在树皮或者落叶下，但一夕之间，这些自然掩护全没了，自然暴露的威胁成了另一种生存危机。在雨林中，巨嘴鸟吃其他动物难以吃到的水果，它们的肠会帮助接近难以进入的缝隙。但大火烧掉了这些果树，就算火灾发生时它们能够飞走逃跑，但回来后却没有了家乡和食物。蜘蛛猴住在雨林中的树冠最高层，避免了下方的猎食者。但当动物失去了这些庇荫，它们该如何防御生命的威胁？